Hello，大家好。不知道今年的过年大家有去哪里走走吗？那今天呢，我是到佛光山上面去看，它的3D 光雕烟火秀。那顺便也去看一下它的花灯哦。那这里呢，有些地点远远的可以看到斜张桥，所以夜景还蛮不错的。那这次的花灯，还蛮特别的，因为它就蛮多主题都是 Pokémon 的主题哦。我是拍了一些，我有认得出来，因为人真的太多了，那所以有些可能他有做啦，但是我可能没有拍到，因为实在人潮太多了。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可以自己去走走逛逛哦。那这几只呢，是我自己应该还认得出来，而且大家应该也都比较认得的哦。光雕秀呢，它是7点就会准时的播放，那所以可能大家如果要去观赏的话，7点之前哦，记得要赶快去占位置，因为今天占的位置并不是那么的好哦，所以呢，可能就是拍出来的效果没有那么的好，不过还是希望分享给大家欣赏一下。那在这边呢，就祝大家新年快乐。那我们就开始来看一下今天的烟火秀片段喽。拜拜。新传祈愿文，此为伟大的佛陀，一年永远又传佛。新的一年终于降到人间，这是新一年的开始。我要把过去的种种视为杂的仪式，我要把未来的种种有一种今日的形式。我要向佛陀你诉说我内心的愿望，在这个新年的开始，我1月进入和谐，家庭美满；我2月生活稳重，心善即事；我3月情绪正常，性格温柔；我4月少出习气，增加修养；我5月发心作喜，慈悲待人；我6月事业顺利，身心康泰；我7月修行精进，增加慧见；我8月佛教信仰，众生福感；我9月社会安定，人民快乐；我10月世界和平，菩提同庆。此个伟大的佛陀，新春新气象，让我们一起重新开始。9声钟响，大地震动，光照十方，天女宝华缤纷而下，恭请十方诸佛菩萨护法龙天，所应供养，祈愿大家随心满愿。
在世界的各个角落，佛光永普照，如繁星般闪烁各处，都能拥有一颗开阔的心，如云朵般心无挂碍。大愿幻化为法水，流入你我的心灵，普润众生，洗净烦恼。法水滋润大地，莲花朵朵开，花开见佛，慈悲喜舍。西方菩提心，莲花遍地生，光明转智慧。新希望，请大家双手合十，一起许下心愿，将平安、智慧、吉祥带回家。愿新的一年里，所说的言语都是慈悲善良、鼓励向上的好话，所做的事情都是令人欢喜、利益大众的好事，所存的心意都是祝福他人、回向他人的好心。让我们再次以热烈的掌声，感谢今晚美好的盛会。2017年，佛光山开山星云大师给我们的新春贺词是名声天晓，祝福大家人生奋起，声名远播。